我有寄电子档给大家了，虽然它不是最正式的版本，就我的壁纸内容基本上就是把那本散文集写完。可是我还想，就我自己另外想再加的是，我把它编辑成一本书，然后大家可以去跟大家可以跟我订要纸本的部分，然后把它印得漂漂亮亮的出来这样子。然后我有什么问题现在可以问，我不太知道，书这种东西要怎么用发表，因为我已经寄给大家了。那可以先聊一下你的书写过程啊，或者你为什么要写这个散文？因为有一些新的人在，你可以对有些家长来，他们可能不清楚你当初的发想，为什么想要把它当壁纸，可以简单讲一下，让他们知道，哎，你想要这个主题是怎么来的。所以我大概国三就知道我的壁纸会是写出来的东西，不会是一个像是体能或是一个行动之类的，我知道它会是一个书写的东西，然后会是一个类创作，类似创作。然后我想过很多，像是要不要写短篇故事的合集啊，然后我后来对翻译有一点兴趣，还是我要翻一本书呢？然后后来就觉得有点执行上的困难，或是它不够像我的壁纸，不够像一个可以代表我的东西。然后大概在可能高二那一年跟最后一年在高三的时候，对写字这件事很有兴趣，所以就开始写一些关于自己的东西。不过那些最一开始我写的东西，现在都基本上都不会拿出来见人了。然后，因为我听了很多吧，像是有些人就讲哦，那个壁纸要代表你啊，有些人会把壁纸当成一个有神圣性的东西。之前我听过一个玩笑，就有个学长，他没有要做壁纸，然后有人就问他，哎，你的壁纸要做什么？他就说，哦，我的壁纸是我啊，对，他这个人就已经是壁纸了。然后觉得这句话其实听起来很有道理，可是你不可能就是跟学校讲说，啊，我就是壁纸，然后给我五个学分，然后毕业这样。对，可是可以用另外一个方法来呈现，就是我去写我这个人。然后给自己定了几个主题，想要把那几个主题都涵盖到我的壁纸里面，包括友情，包括爱，包括家庭，包括自由等等。我原本梦做的很大，我要写八篇，然后是八个对我来说很重要的主题，在我的长大的过程里面。可是后来会发现一些能力的局限，就我很容易把一些我觉得很重要的故事毁掉，只因为我把它写下来了。然后有些东西写下来了，我觉得没有好到可以拿出来给大家看，所以到最后变成哦，然后有些东西是可以写在一起，因为它相关联的，所以现在变成六篇文章，一本合集这样。这大概是为什么写散文集当壁纸。然后过程吗？过程。就即使我有这个想法，我还是一直没有做，我不知道为什么。然后我在想看是什么，最认真做是我从荷兰回来，就大概半年前开始。我之前有一些草稿，不过它是非常零碎的片段，所以我就拿出来重新看，然后把大概一篇是有草稿的，所以我就把那篇重新看过，然后修，然后加我觉得应该要加的细节进去，那就是这本合集第一篇《文生浅浅》。然后之后《无声与神》或是《树洞》什么，那是之后才整出来的。所以大部分的六篇文章里面，四篇以上是这半年内从零到有全部出来的。然后《文生浅浅》比较特别，是因为如果有人会知道，它是从整个故事是从我年纪很小开始就发生的，所以它是有一个累积的过程。然后在我写《文生浅浅》的草稿的时候，那个故事还走到一半而已。然后我现在写《文生浅浅》，它又已经有一个有更多的进展。过程吗？但那过程完全不浪漫。我以为写书或写字是一件很浪漫的事，可是完全不，就是一件很累，然后一直坐在电脑前面跟自己战斗的过程，因为
我把它写下来，就不像讲话一样那么可以被修改。比如如果我用了一个错的词，我就可以想办法把它，哦不对不对，是这个词不是那个词，用嘴巴去沟通，很快速，然后可以很快去修正我讲了什么，然后从那个人的表情或者反应判断他有没有误解我的意思。可是写字不一样，所以我每个字都要很小心的用，尤其在讲到我觉得对我来说特别敏感的东西的时候，然后我也希望自己喜欢，我希望我给大家看的东西是我喜欢的东西，我想分享给别人的东西，然后还有什么？还有，有一些词或有些句子，可能我很想放在里面，可是它可能会毁掉我前面营造出来的气氛，然后我就要开始斟酌到底要放还是不放。我，大概想看，从荷兰回来后的学期，我都会坐在吧台，然后就一直打电脑，一直打电脑，然后一天就写，可能在学校写四五个小时，差不多。可是毕业之后，因为很有时间，我没有办法，容许我自己一天只写四五个小时，然后一天的其他时间拿去做别的事情，所以我一天就，我不知道，我早上起来，我家住山上，我就下山，然后我就坐在路易莎里面坐一整天。然后做到我要去吃晚餐，有时候吃完晚餐再回来继续写，然后写到回家睡觉，就这样。就是我好几个月的生活，就是几乎暑假就是这样过的吧，就一直写一直写。然后中间一直需要找人帮忙，易伟啊、天泽、宇轩，传文章给他们看。有时候是叫他们帮忙抓一下错字，有时候是你觉得这篇读起来你有什么感觉？因为会好奇嘛，写完之后会好奇，他会带给人什么样的感觉？他会不会有共鸣？然后，会想分享。我不是一个很能够在荧幕上面读东西的人，就对我来说，荧幕能让我疲劳，所以我其实真正在笔电上工作的时间，可能一半而已。然后另外一半的时间，我全部都是手写，所以我草稿可能全部都是手写，然后我再全部再打到电脑上。然后把它印下来改，因为 我不用手写改，我改不了，我读不出我想改的东西，所以它是一个手写打上去印出来改，手写打上去印出来改，就一直这样重复，一直这样重复。所以我最后一个学期两三个月我都泡在行政室里面，就一直印东西，一直印东西这样。对啊，创作过程大概是这样。有一些很简单，就是写完然后改过几次，我就觉得哦这样很棒，不会到完美，可是够棒了。可是有些东西就是，有一篇就是我怎么改都改不好，然后我知道我没有办法在一个月内拿出来，所以那篇最后没有放到散文集里面。有什么好奇的吗？那篇是什么？那一篇是什么？那篇是，等一下，我想一下，那是，哦，那边是讲，怎么说呢？我标题还不确定，然后他大概是在讲关于去我们去杀死一个生命这件事情，然后。为什么会写这篇？原本为什么会想写这篇，是因为国中的时候我去看了一场，我去一个法庭，不是法庭，一个怎么讲？对对对，一个法庭在开庭的时候我去旁听，然后那个案子就是妈妈嘴案，然后我第一次看到有人戴手铐脚镣从我面前走过去，那是一个学姐也有去看的，然后她对这方面很有兴趣。然后那之后我就，就我家里的人完全不能理解为什么有人要说要废死。然后我从小也是说，哦，对啊，死刑很正常的。可是后来我没有办法再用完全，惩罚，或是让他付出代价，或是怎么样的角度去看，说，哦，你杀了一个人，所以你必须要，还一条命，或是这就是你应该要承受的责任等等。
或是剥夺你的生命，就像剥夺你权利一样，就是我不能再用那个角度去理解。然后当然还有之后，看一些电影，看一些书，然后会有完全对那个我旁听的经验有连接。可因为那东西对我来说很巨大，很沉重，可是它并不实质的和我的生命有直接的连接。就是我不认识谢依涵，所以我去看他在法庭里面，为他自己讲话，或是他的律师为他讲话的时候，我就是一个旁人的角度在看。然后我看的书，我看的电影，那些也都有，那就是我生命中出现的事情，出现的书，出现的电影，所以我反而不知道要怎么去写他们，然后还有我感觉到他们跟我看谢依涵的感觉。对，所以那篇是我不会放弃他，可是他可能会不知道之后再出现吧，对啊，但他现在在我电脑里。追一下你刚讲的这事情，为什么你到底在那一天法庭里面感受到什么东西，就让你触动你想要去谈，就是要想要去书写这一篇？我是说前面的，就是我刚讲那一篇嘛。对，那天就是他看起来非常平凡，然后我没有见过杀过人的人。然后我们确实知道他杀人，他自己也承认这件事情。然后我完全没有概念，一个杀过人的人看起来会是什么样子。可是他那天走过去，然后坐在我前面的时候，他就我知道，如果他没有坐在那里，然后没有围着一堆警察在他旁边的话，我在路上根本就不会多注意他一眼。然后我回家之后翻了很多新闻。大部分都写得很难听，就是非常情绪性的字眼，蛇蝎女啊之类的。然后我就不太确定为什么写出那些新闻的人可以这样去写一个人，因为他们通常是亲眼看到谢依涵才会去写那篇新闻。可是那是什么？那是他们没有办法觉得他是一个人吗？还是他们因为工作需要，所以必须要这样写？我搞不清楚。然后那天晚上我回家，然后跟我的其中一个家人说，哦，我觉得我不是说我支持 face， 可是我没有办法再去支持死刑这件事情，我需要想。然后我家人就跟我说，这没有逻辑，就是一命还一命，为什么要说他是一个人，然后就不应该被处死？这是什么道理？然后我发现那个完全悬殊的价值观，在一天之内就被造成了。我原本就是，哦，对，听起来很合理啊，这个解释，但对我来说很奇妙吧？为什么我会自己看到，然后自己这样想？然后那个这个想法从那天开始就没有再变过，会有一些更细微的。比如说去看到有 face 或是人权相关的文章，就多点来看之类的，但是不曾想要去换吧，不曾想要去换，就想说那我要不要思考看看死刑的可能性，还没有这样想过。就一直到现在，其实我去提起这个话题，它都还是一个非常悬殊的价值观。因为这个不是在你毕制的选出来的选录里面，我有一点怕死角，所以好了，我们另外我们另外两部片，大家回来到这里。没错，那个主题是成长，对不对？对。然后成长里面，第一个你开始用自己的眼睛看这个世界，然后开始用自己的想法去理解这个世界，
但是那背后，第一个它怎么发生的，再来它付出的代价是什么？因为我想这边很多人都会经历这个过程，或快或慢，所以这是有意义的。我不太确定它是具体什么时候发生的，因为它发生的时候，我可能就没办法去意识是时间吧。可是我知道那是进全人后，但我不确定这跟进全人有没有关系。我不知道如果我不在全人，我有没有可能会自己有一天去发现，我在就当这个世界是一个平面的时候，我是在上面的一个独立的东西，而不是一个依附在任何东西上的附属品。然后那是一个很就很孤独的感觉，然后很你发现之后你就回不去了，所以没有办法再去洗脑或骗自己说，哦，对，我还是小孩子，我还可以依靠我的爸妈，或是去盲目的追求答案。这有时候还是会发生，就是我一个我很仰慕或是我很喜欢的人讲了什么，然后我就会很轻易的相信他，但是就是过不久我就会慢慢的得让自己承认说，你这不是你想的，那不是你相信的东西，你只是因为那个人是你仰慕的人或是你喜欢的人，所以你相信他讲的，那不一定是对的。然后代价